都咧无水啊！台中南区的树义里，竟然伫一个月内自来水管是逼供3改。报告月前，公明路甲福田二街口才来逼供漏水4点钟，想袂到早起复兴路一段嘛是同款，里面拢讲这实在是伤拍算咯。 水道水管线搁变开，工人无因修理，工窟就挖出来空，水一直喷出来。这已经是台中市南区树义里一个月来第3摆管线破气。水那么珍贵，怎么又漏水了？而且又要停水。听到管线破气，拢真无奈。蛮夸张，那中间就漏了很多水。哎哇，讲者。 这个月3号，台中南区复兴路和国民路口管线新逼开，当时无风雨，车驶过拢有冷奶熏热。3月15号，国民路和福田二街口管线嘛变开，为报名4点外漏水漏到下晝8点外。这摆复兴路一段下晝6点，互发现管线搁破气，同款是伫咧上班时间点。水道水公司8点半来到现场修理，中嘛过尾1、2点钟。现在水压有加大的情况下，可能我们的耐压管子的耐压性比较不足啦。 水道水公司讲，管线最近有加压供水，互民众欠水。水压收大，佮加上当地有真侪台大车驶过，管线才会破气。强调3摆逼供是无共管线，所落来会减压。不过安尼一直修理，里面大部分认为治标无治本，因希望会当把旧的管线换掉换新的。因为即摆当时限水的时阵，旧管线若是佮破气，真正足讨济水的。